非常关键。所以我们这次3个民间团体，包括共生藻协会、二坎海洋牧场发展协会以及海洋公民基金会合办的县议员候选人海洋政策发表会。我们认为县议员应该回归到政策讨论，应该理性问政，并接受选民的监督跟检验。这也是公民团体合办这个活动的主要目的之一。非常感谢所有的候选人在百忙之中抽空来到基金会参加海洋政策发表会。要请您告诉所有的选民，在您当选之后，如何对海洋相关的政策提出政策监督，还有您在海洋生态上面的想法是什么，如何具体落实。我们现场开放网络直播，希望让更多的选民来共同参与。那今天发表会的顺序是依据候选人的号码来决定。登记2号的候选人是刘陈昭玲候选人，在第1顺位发表。登记3号的候选人傅庆凡是第2顺位发表。登记4号的候选人黄俊仁是第3顺位发表。登记4号是在湖西选区的陈振中候选人是第4顺位发表。登记5号的候选人袁嘉宏是第5顺位发表。登记6号的候选人陈慧玲是第6顺位发表。登记13号的候选人蔡金美是第7顺位发表。登记15号的候选人郁国林是第8顺位发表。每位候选人的发表时间是5到10分钟。在第10分钟结束的时候，会有第1个铃声提醒。在1分钟后会有第2次铃声，就是要请您停止发表了那要跟在场媒体记者说声抱歉因为我们在会中不会开放您对所有候选人做提问。如有任何问题想要在私下专访就欢迎待会在这边参叙。那我们现在话不多说，我们就请第1位发表的候选人刘陈昭玲开始。请坐。主持人，还有我们各位县议员的参选人，各位贵宾，包括我们共生藻及海洋牧场的2位好朋友，还有我们媒体的朋友跟网友，大家好。很高兴今天能够来参加有关这一次我们澎湖海洋的未来管理策略及方向的一个发表座谈会。首先，我要特别强调，毋庸置疑的就是，政府当然要加强办理保护区的一个划设及管理，特别是澎湖这个海洋城市，在11月18日正式挂牌运作的澎湖南方四岛就是一个最佳的例子。澎湖海洋保护区的划设理由，不外乎就是可以借由保护区及禁渔区划设，达到渔业永续性的一个利用，保护海洋高度生物的多样性，让生物能有更多的活动范围，保护自然奇观及吸引游客，特别提供关键栖地给特殊物种的及生物族群，保护海岸及潮间带不被侵蚀的效应。未来澎湖海洋保护区及划设管理的工作重点为中央与地方共同制定海洋保护区年度执行计划，划设范围及管理策略可以采取逐步由小面积到大范围，有需要时不妨建立等级分类的系统，强化宣导教育工作的广度跟深度，适当导入社区居民与民间团体力量，建立共同管理机制，欢迎专家学者来参与及研究计划或者是调查，借此监控保护区生态的环境，尽速严明通过及修正不合时宜的法规，例如海岸法在立法院已经谈了很久了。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要能够落实的管理，否则划设太多，再大的海洋保护区艺术往来。
中央跟地方民间共同来努力，来创造三赢。其次，针对海岸线过度水泥化的一个解决之道，个人认为可以考虑以下的几个做法。海岸线尽管力求要做好水土保持，及要做好相关的配套，如环评与考量维护渔船作业安全、海堤重新评估有没有需要用水泥来固封，或者是改为自然工法。净滩工作在没有或是全面改善之前，公司部门的整理维护机制仍然不可以中断。选择重要的海岸线，加强办理自然观察及海洋废弃物监测的计划，不鼓励民众或观光各带走属于海边的任何自然物，如贝壳沙、白沙，重视垃圾的管理源头的管理，鼓励民众从生活中减量，重视突体效应。工程师做时更应该审慎来评估，全面改善恢复原来的自然海岸的一个景观。至于我们澎湖县下水道系统及污水处理厂的一个工程，根据内政部营建署102年11月澎湖县马公地区污水下水道规划检讨期末报告，本县马公污水下水道系统及双湖园污水下水道系统污水总量污水的总收集量为9680 CMD， 总用户接管数为12398户，分3期完成，总经费约24亿。中央补助我们98%，应该是有23.52亿，我们地方配合2%，为4800万。系统规划完成约15年，从民国103年到117年。众所皆知，环境生态保护普遍为全球各地共同重视的议题，其中污水排放系污染海洋与海岸环境主要的因素。多数国家与地区逐步实施污水下水道等建设，防止河川海洋遭受污染。这种提供民众污水处理的公共服务，已经列入国际竞争力评比项目。很遗憾的就是，本县到现在目前为止，公共污水下水道的一个普及率仍然是0。公部门应该加速污水下水道的建设。至于执行的情形，目前县政府将于今年，也就是103年进行细部规划，在核定经费后，于今年年底发包，104年开始分3期动工施作，全案宜于117年来完成。为此，已经请县政府事先做好地下管线迁移与地质调查，以达到减少施工障碍发生率。而后，并请加强施工期间道路品质的一个维护，避免影响民众生活，提升民众对污水下水道建设的支持度。至于都市计划外之污水处理，也不能忽视，审慎选定规划区，再透过聚落节流治理计划，应可发挥应有的处理功能。未来并且尽速透过各种管道向中央争取预算，借以将本县污水处理来毕其功于利。另外，在海洋牧场及箱网养殖所造成的生态冲击，如何加强管理？个人浅见如下：应该重视统合工作。以县府为例，要整合农渔局、环保局、卫生局等机关业务，时刻有成，中央单位一同建立严密稽核制度，如设登记簿，每日记载废弃物产生量，加深有偿使用或者是使用者付费的观念，体认使用资源和承担责任的关联性，协助设置资源回收或者是厨余桶、排泄物统一
统一收送，处于运回岸上处理机制，辅导地方渔民或者是社区组织进行相关配套，而利永续经营。业者要与当地居民加强沟通协调，主动参与，才能事半功倍。可由产官学民媒共同组成咨询发展小组，协助管理或者是推动事务，订定更有可行性的管理规范，加强海洋环境生态调查工作。调查分析项目要多且广，不能遗漏。调查对象包含微生物、栖底动物、附着性的植物、鱼类、爬虫类、鸟类、环境保全、资源保育与永续经营利用，深具教育意义。建议可将其纳入中小学或者是大学社会科学教材。在各个社区潮间带设巡守队，加强巡逻这个议题，个人十分赞成。毕竟借由巡守队成为赋予海洋稽查力量的延伸，建立全民对海洋保育的多元力量，借此提供海洋知识，寻求更强度的共识，提供学习交流场域，有助全民推广保育概念，弥补公家机关人力的不足，成效当可预期。诸如通报海岸线的一个脏乱点、举发污染案件，协助追踪不明排放水路或者是岸管，协助办理净滩，协助乡里办理宣导活动，发布新闻稿，凝聚社区意识，有助共同维护社区公共财产永续发展等诸多效益，没有理由不赞成。在鼓励社区型海洋保护区的成立，让栖地富裕的生物量能够测量的增加一事，个人十分赞同。个人从政30余年，站在监督行政机关的立场，只要对澎湖县所有乡亲与广大民众有利的政策，个人都给予全力的支持。以本问题为例，此种对地方永续发展极为有助力的方案跟策略，如果地方都能已有高度的共识，百利而无一害，个人表示支持与肯定。甚至如果地方财源有不足，也可转向中央争取经费，让有助民众的良善政策得以办理推动。还有公开培训保育志工，并有禁止检举平台，加强打击非法渔业的措施。首先，我要指出，我国中央或地方行政机关对受理检举案件的处理，都有制式化的一个法令规定。如一，匿名检举案件处理要点；2，行政院主计处受理检察案件及处理要点；第3，财政部烟酒查缉及检举案件处理作业要点，甚至在行政程序法第168条到173条也都有陈情事项的 SOP 标准流程。基此，个人还要倾向认为仍然依法行政为最佳的方式，而如果牵涉刑责的话，则在循刑事诉讼法及相关刑事行政法的规定予以办理。毕竟，台湾是一个非常重视人权的国家，攸关人民的权利都应有所本，以免让人有警察国家之错觉，乃至形成白色恐怖的时代。在本县落实休闲渔业，协助渔船转型为休闲渔业，也以减缓大规模的捕捞，提升渔民生计这个区块。澎湖县议会对政策都非常极力的支持，所以所通过的预算经费及自治条例不知凡几，诸如夜钓小馆、海上平台、香丸养殖定制网、牡蛎养殖、鱼温养殖、活鱼外销、海基钓、观光
夜市、观光鱼市、渔产贩售中心、砍沟、浮潜、石富、海胆苗、紫菜苗等，这些包括个人都不遗余力，在争取支持，未来仍然可以一本初衷给予支持跟推动办理。毕竟澎湖县近来的渔获量与世界各国面临必须转型发展的困境，加诸渔业用油价格居高不下，所以全力提升渔民收入仍然成为我个人责无旁贷的责任。以上为个人本次这一次参加议员的一个选举攸关澎湖海洋城市的若干理念与看法，在此特别提供给我们澎湖县的父老跟乡亲来做参考。如果能够顺利连任当选，个人将全力督促澎湖县政府一一落实办理。最后恳请各位乡亲的支持，如果能够当选，使前述的理念及政见能逐一来兑现，让澎湖成为一个世界上真正美丽的海洋城市。最后，记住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大家。